救护界的先进各位来宾大家好，我叫做彭康佑，我来自花莲，代表花莲县消防局。其实我必须先跟各位坦诚一件事情，我现在站在这里的心情十分的复杂。为什么复杂？因为接下来我要演讲的题目叫做“珍惜救护资源，从家庭教育着手”。这一听起来就是一个很八股的题目。就像小学生都有做过一个作文题目，我的志愿，在座有谁没有写过的？我的志愿都写过嘛？但是为什么老是在说，老是在讲，老调重弹？为什么？是不是因为我没有把这件事情做好？教官相信世界上没有坏人，只有做了坏事的好人。所以我希望能够透过今天的演讲，攻到你心里面去，让你们认真的去思考这件事情，用另外的角度去看待它。这很像有道理哦。在目前这个社会人口负成长的情况之下，救护量却以每年5.86%的比例在上升，这代表着什么？很多都是被浪费掉的。不可否认的，我也不可能希望说，短短用我站在台上这6分钟就可以企图改变现场所有的各位。我知道不可能，但我要求的只有一点点，1/10就好了。各位知道吗？1乘以1乘以1乘以1，乘再多次它永远都是1。但是如果你愿意做出1/10的改变，1.1乘以1.1，它在第8次的时候会大于2哦，在第12次的时候会大于3，在第15次的时候它会来到4以上。这就是从家庭教育着手，从你个人改变，进而去改变你的家人。不可否认的，现在的救护案件当中，大概有7成至8成都是属于非危急个案。严格来讲，它就是一种浪费。我也曾经因为这样一个浪费救护资源的案件，感到非常的讨厌自己。为什么讨厌自己？因为我从 EMT 1 40小时，EMT 2 280小时，EMT B 1280小时，取得资格之后还要满3年，我才可以报考紧急救护教官班。经过甄选、海选，还要经过 EMT 1试教、EMT 2试教，最后连续3天不间断的考试，我才可以拿到这张证照。结果我回到县市在做什么？9岁不着，大哥，赖大哥，今天第4次了，你还在倒在这边？或者是说，先生哪里不舒服？你没有看我坐轮椅吗？我现在肚子很痛，你扶我去那马桶上面坐好，然后再把我扶回来，等我大便大完，你们就可以走了。我不想麻烦你们，我不用你们在。我能不讨厌自己吗？我都在做这种事情，直到下面这个案件发生，我改变了我。回想当时那时候是约下午2点多的时候，我一如往常的开了救护车，跟我的替代役男出勤一趟内科疾病救护。我还在车上跟役男调侃说：“读一下下午茶，又是浪费的。”正当我正在这样想的时候，巷底一个小妹妹这样冲出来，跑出来，很急促，一直拍我的车窗，叔叔，赶快，我爸爸躺在地下，不会动了，他好像死掉了。我看得出来，那妹妹是哽咽的，她强忍了坚强不哭。到达现场，果不其然，她的父亲在地上失去了呼吸，失去了脉搏。我们立即进行了压胸。但是我脑中出现的不是1下、2下、3下的节奏。是，如果是我躺在地上，我今天该如何是好？我也有这样一个女儿，在背后哭泣的那小女孩，如果是我女儿，怎么办？甚或是说，她打电话去119的时候，对方跟她讲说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辖区的救护车都派出去了，你要等10分钟，等10分钟。请问各位，你有那个命等吗？9岁入岛那些可以等。我们扪心自问一下，回想起我的父亲，他在今年2月初过世了，因为罹患肺腺癌。拜骨科大神所赐，他在罹病当初就知道自己将不久于人世，肺腺癌半年存活率50%，2年存活率只有5%。只有母亲的细心照料之下，他撑了2年。体重从70公斤一路掉到剩40公斤。我每天还要偷班去看他。某一个夜里，我爸因为想下床小便，他下不了床，跟我妈讲，我妈扶不了他。
我妈说，无安尼啦，我打电话叫恁囝来甲你载好无？伊家己爹塞救火车。我爸用很虚弱的声音告诉他说，不用了，让你儿子的手去救那些还有希望的人。这件事情是我父亲在出殡之后，我母亲坐在灵堂前面告诉我，我每讲一次这个故事，我都痛一次。这个是我父亲给我的家庭教育，所以我觉得要珍惜旧资源，那些零零杂杂、外面附加的东西，我觉得倒不如攻心。大家如果有这层体认，你能等到10分钟吗？在拨打119电话之前，拜托各位多思考10秒。你有比那地上那位先生急吗？你有像那小妹妹一样快要失去父亲了吗？一个即将病危的我的父亲都会知道，将机会留给有希望的人。我来自花莲，我叫彭康佑。以上是我的演讲，谢谢大家。